得小时候，我和贝蒂喜欢爬到我家附近的公众教堂上面，看天上的云，地上的树。时光如水，把人和事带来，又一并带走了。这些年像鲸鱼一样一望而过的，又何止贝蒂？那天坐在屋顶上，我一直没有回头，因为我知道东正教堂就在身后。我怕看到人去楼空，怕看到鱼都游走了，留下的只有我。